当然那它的程度就稍微提高。一样的，像我们包括呢像 at 这种短音，我们不会讲说啊你要念 at， 我在中文的解释里都会告诉你，就像讲闽南语的叫拆 at， 初一的一变成成 at， 或者是在打数的时候叫 at 二三四，当兵的就知道念成 at， 牢牢记住。可是这个音却都不是我念，我只是负责解释，因为我不愿意污染，即令我认为我的发音很标准，但是我还要请外国人念。而这个外国人挺有意思，这也是我们书的第二个特色。第二个特色就是我一定找老外，而这个老外呢必须是本身发音是无懈可击的。所以个人就到了台湾大学，找了当时的外文系里面的一位很棒的我的一位好朋友，也就是 Bruce Bagnall， 同时也是曾经当过兵的美军的，那么后来发奋一样的在美国拿了高学位，在台大呢被视为是评鉴为最棒的老师之一，每年年都是如此。他就跟我一起来做这个东西，因为他认为他的发音是全世界最标准的。当然我说了，你是最标准里面的其中之一，也不只是你有一个这个人这样。我们一起做，做得非常愉快，偶尔用诙谐的语气，那么就是跟大家让觉得就学发音呢不是死板板的。那这个书如果慢慢这样学的时候，又跟外头不一样的地方，就是第三个要点。我这边会谈呢，是所谓的那么连音的部分。一般很忽略这个东西，因为连音有什么好谈的？而可是连音就是让我们听力听不懂的，就是连音。所以在后头的时候，也一大堆这边部分就是谈连音部分。所以很多人不太注重这个东西，最明显的就是别紧张。所以英文是三个字叫 take it easy， 就是放轻松来啊，就是轻松对待这个事情。可是我们怎么念都会念成 take it easy， 却没有注意到老外不这么念，老外是 take it easy， take it easy， 然后 easy 的时候前面有个 t， it 那个 t又连在一起 ，teasy， take， 叫 take it easy， take it easy。 那么这怎么样练呢？在这书里头都有答案。好，只要按照这样做，三个月之内朗朗上口。这个时候我们才开始谈了绘画入门。而绘画入门就是我学完发音之后我去学绘画。很多人呢学绘画的时候呢就认为我要找高级的书，我们这不是，因为绘画就要从最简单的句构开始，所以我们短短的句构，可是我们的解说却是一大堆好几页在这边。你看，这就是长春人跟人家不一样的地方。这个书有两个特色：第一，句构简单实用；第二个，解说非常清楚。因为我已经说过，就是说我在写这个书的时候，我把它归零，就是我当时在学绘画的时候，我不懂的地方我全都把它写出来，因为我后来懂了嘛。所以看了这些解说时，你才容易了解原来这句子结构是这样。花那么多的时间来写，马上呢它的作用在什么呢？因为你按照这样按部就班学完之后，你就会发现到你知其然也知其所以然，你知道这个句子结构是怎么一回事，培养你不知不觉中超高的基本文法能力。绘画完了之后啊，然后就是接着呢就是加入呢阅跟读，所以紧接着就初级美语啊就开始来，中级美语啊分上下册。我们这个时候就开始注重呢，一方面一课是绘画，紧接着一课呢就马上是阅读。所有的初级跟中级都是这样的编法，绘画跟阅读。但是我这里面的书里头特别有我们请的公司的同仁要送大家免费的我怎么学英语的怎么使用这些书的光碟，我们都要免费来赠送。好，你只要买这些书我们都会送给你。如果你没有钱的时候怎么办？我们也要送啊，这样好不好？经济不景气要送他一张，另外一张的时候再买书再送他一张，那么这样下来让他知道至少我学英文是怎么来的。告诉大家，这些书不光是要看，我们 CD 第三个特色就是有 CD， 跟着这个 CD 朗读。那小小的告诉大家一个秘诀，
看我们的书是看懂之后要不断的念它，念得熟熟之后呢丢掉，自己人一个人扮演两个角色，每天就是按照这个绘画内容要演出来，然后无限延长绘画的内容，乱用它，乱加句子都无所谓，一遍一遍来，你就会学会了。那么在大陆大连的一个小朋友王新颖，就按照这样的方法，从不会讲英文到会讲英文，七个半月，结果打了全中国大陆英语演讲比赛第一名。所以这些书一直到了高级全部做完之后，没人想到在某某台，那么这个时候推出来的时候，居然呢一整年的销售超过他们的其他的产品，珠宝哦，还有包括其他的东西哦，那都赢过他们。然后呢说了一句话，他里面的同仁，他赖老师，卖别的东西我怕出去的时候呢有时候会被雷劈，但卖长城的东西我心里好安，因为不时听到一些读者打电话回来说，哎呀，他们会讲英文，他们看得懂英文了。所以这些书我们现在重新把它弄起来，就让大家呢就是说可以稍许的一些些钱套装的，然后一起买下去，回去的时候呢好好这样学习，大概两三年你就成英文高手。这些好书在这边。